林先生，您的100亿海外信托遗产将于3天后上午11点准时到账。清雪，再忍3天。别擦了，把你的破烂收拾干净，马上滚出苏家！妈，你这是干什么？我正要告诉你们一个好消息。好消息，你终于肯签了是吗？他是谁？高超，星宇科技新提拔的经理，他一句话就解决了我弟的功力。你呢？3年了，除了洗衣服做饭，你还会做什么3年夫妻，你现在给我算这个？再等3天，我保证。保证什么？保证以后每天多捡2个瓶子。人家高超马上要升主任了，你连给他提鞋都不配，赶紧签字，净身出户，滚出去！净身出户，这是你的意思？这套房子的首付也有我的意思。白吃白喝3年，我没找你要钱就不错了，赶紧签了。3天后咱们去把手续办了，别耽误我跟高超订婚。傻笑什么？听见了？别逼我叫人把你扔出去。好。谁知道你有没有偷拿苏家的东西？这3年你天天买菜，肯定偷偷遗留了私房钱。里面只有我3年前带来的旧衣服，账本在厨房。苏家的钱我1分没动，连买根葱都得记账。清雪，你这前夫活得也太憋屈了，这种掏不出2块钱的废物，早就该踹了。按法律，婚内财产要分1半，你别想占苏家便宜。怕我分钱？几年来你一直在家里，都是我在赚钱，你别想我这里分走1分钱，这是你该的，也免了你以后拿财产纠纷来缠着我。就是，谁知道你在外面有没有还债？必须白纸黑字写清楚，你的债自己背，别连累我们清雪。这3年，我包揽家务，伺候你妈，照顾你弟，这些你都眼瞎。你吃我的，住我的，做这些不应该吗？一个大男人吃软饭，还想拿这个邀功？行，我不要你的1分财产，你也别分走我的就行。少废话，立刻签字。字签的倒挺痛快，知道晴雪为什么踹了你吗？我是星宇经理，下月提主任，晴雪弟弟的工作我打个电话就能办了。你呢，当了3年保姆，连个正经工作都混不上。工作那是高超一句话的事儿，哪像这个废物，买块猪肉都要跟我报账，赶紧滚！看着就晦气。希望你以后别求我。求你，我这辈子最后悔的事，就是3年前瞎了眼让你入赘，赶紧滚！好狗不等刀，让开！你个兜里掏不出200块的垃圾，跟谁狂呢？高超，别跟他动手，脏了你的手，让他滚！3天后上午，民政局门口。晴雪，高超也太宠你了吧！这可是市中心的江景大平层。高超嫌以前那套被废物住过，脏，非要换新的。见笑了，主要是不想让晴雪受委屈。明天中午做端米其林餐厅，庆祝晴雪恢复单身。还是超哥阔气。林远那个穷鬼，明天不会死皮赖脸要分手费吧？他要是敢多要1分钱，高超有的是办法送他进去。你怎么就这么没福气呢？这下妥了，各种财产协议都签好了，这下他就算在外面欠了债，也赖不到我们头上。妈，你说我们是不是逼得太狠了？你心疼他，不防着他，难道等他赖上高超的88万彩礼？阿姨说的对，对那种底层穷酸不能心软。看看这个，这是昨天群里那款限量版，2万块而已，配你正好。明天背着他去民政局，让他看看差距。林远入赘3年，连200块的包没送过，我以前真是瞎了眼。就是，刚才下楼遇到那软饭男在路边摊活脱脱就条丧家犬。妈，把这协议收好，别脏了我的新包。明天办完手续，中午去米其林，下午就去大平层交定金。好，以后他连仰望我们的资格都没有。哟，走着来的，10公里路，连个打车钱都掏不出了。证件带齐了就进去。急什么？
高超特意提了新车庆祝我解脱。你入赘3年，连个方向盘都没摸过吧？车不错，包也不错。昨晚拉黑你，就是怕你死缠烂打。等会儿盖章，你最好也这么硬气，别哭着求我要钱。他敢要1分钱，老子让他走不出海州！林远，人得认命，这就是圈层差距。靠逼人净身出户建立的圈层。哼！你少在这装！你那点破烂我嫌占地方，谁稀罕？跟这废物废什么话？赶紧换了证，去米其林吃大餐。废物永远是废物。财产分割这块，男方净身出户，确定协商好了，没有纠纷？绝对没有。他全身就几百块，协议写得清清楚楚，他的烂债自己背，苏家的钱他一分也别想碰。男方，这份协议是你自愿签的吗？盖章后，就算以后查出对方隐匿财产，你也无权追讨了。他一个吃3年软饭的废物，能有什么好追？赶紧盖章，我们今日去米其林庆祝。是我自愿签的，我不要他的。既然签了，以后他也别想要我的。你的？是那箱旧衣服，还是高超甩给你的那200块钱？行了，给这穷熊留点面子。大姐，快点办吧，盖章吧。2位请收好，以后复合还用得上。复合？这种人我光是看见就已经很恶心了，怎么可能复合？跟这废物废什么话？走吧，晴雪，米其林开香槟，下午去交大平层定金。总算解脱了。这3年，我跟他在一起，连呼吸都觉得恶心。林远，这3年算我扶贫，以后就别见了。以后别求我就行。我求你？笑话！祝你以后要饭顺利。您名下海外信托基金100亿已全数汇入您的至尊账户。林先生，百亿产业史交割，您的个人资产自此与苏家再无任何关联。知道了，直接过来吧。林先生，欢迎正式接管财团。这么多辆豪车，这是去接谁啊？接谁也不可能接林远那小子。好了，坐稳了，我们去看房吧。林远？对，接谁也不可能接他嘛。苏晴雪，你们守着的3瓜2枣，连我1分钟的力气都不配。海州分行全体恭迎林先生。周助理给的临时通行卡权限不够，换正式的。林先生，这是您名下100亿海外信托的解冻确认书，资金已全数到账，属于您的个人财产，受最高级别保护。我不希望任何人查到这笔钱的去向。您放心，谁来查都只能看到一片空白。林先生，苏晴雪和高超正在看大平层，需要切断只一句话就能碾死2只和高超单位的资金线。不用，为了88万彩礼逼我净身出户，现在正是他们做梦的时候。爬得越高，摔得越死。林先生，刚才那张只是财团临时信物，这张才是本行专门为您定制的全球限量版至尊黑金卡，全球任何顶级场所均可免单。好，我知道了。阿姨，这酒我特意托人拿的，今天晴雪离婚，必须好好庆祝。还是高超有本事，那扫把星一走，咱家风水都顺了。等你下月提了主任，晴雪就是主任夫人啦。清理算什么？下午我带晴雪看了临江1号，下周咱们直接搬进大平层。临江1号可是最顶级的富人区，林远白吃白喝3年，连那里的物业费都交不起。可不是，离了咱家，他现在指不定在哪个天桥底下要饭呢。嘿，腥死了！晴雪，去厨房拿把剪刀，顺便把这几盘菜热热。走的时候连碗都不洗。晴雪，拿个剪刀这么慢？明天出2万，雇个保姆，你这双手可不是干粗活的。
先生，看房需要提前验资预约，如果是参观，麻烦在外围看。我想找个清静的地方，哪栋入住率最低？这几栋大平层挺抢手的，上午刚有个高管说下周要来订一套，首付得500万，看你的样子，估计还得家里凑一凑吧。中间这栋呢？那是我们的楼王云端，全款1.2亿，不接受贷款。您要是拍视频打卡，还请去门外，别打扰高端客户。全款，刷卡。您是林先生？经理，他连印资都没有，拿张假卡。闭嘴！去财务室拿最高权限的 POS 机，快去！林先生，这栋楼王一直为您留着，手续我亲自给您办。林先生，1.2亿已付房，这是云端的纯监钥匙，欢迎您随时入住。我什么时候才能住上这样的房子啊？高超，这就是昨天说的那栋1.2亿的楼王吧？光这花园就顶得上10个大平层了。等我下个月提了经理，接手采购线，这算什么？结婚后，我先付500万订大平层，3年内我保证带你住进这栋楼王。就知道你最厉害，不像林远，入赘3年连个厕所都买不起。提那穷鬼干什么？他现在估计正扛着破行李箱满大街找地下室，这辈子连在这要饭的资格都没有。苏清雪，你做梦都想住进来的地方，现在连门槛你都跨不进来。大碗清汤面，筷子自己拿。老板，老板，吃吧，今天加餐。用这双吧，我没动过。谢谢。快吃吧，面坨了就不好吃了。老板那桌的面一起付了，当是借这位先生捉脚喂猫的场地费。原来还有不看筹码的善意。成了，李总松口了，今晚只要把他陪高兴，经理的位置就是我的。那咱们去海鲜大酒楼订一桌。哼，海鲜酒楼配得上李总，我订了海州唯一的米其林黑金餐厅，星秀低消10万，我把定期理财都砸进去了。10万，那可是咱们大平层的定金。头发长见识多，等我当上主任，李总手指缝里漏点回扣，购买10套大平层。今晚把那套2万的礼服穿上，给我撑足排面。听你的，这才是上流社会的日子。幸好把林远踹了，不然这辈子只能跟着他在路边摊吃灰。李先生，财团上周全资收购了海州星霄餐厅，这是新主厨递交的秋季试菜菜单，您是否亲自验收？这几天清汤面吃多了，正好换换口味。我立刻通知餐厅，今晚清场。不用，吃个便饭而已，兴师动众反而倒胃口，留个靠窗的散醉就行。这地方真气派，林远那个穷鬼估计连大门朝哪开都不知道。你怎么总提林远？对啊，我最近怎么总是拿他比较？走吧，先进去等李总。喂，李总，那您到哪儿了？我在这儿恭候您呢。小高啊，我今晚临时有个局，过不去了，你自己吃吧。李总，这可是米其林黑金餐厅，我特意给您订的。怎么了？李总不来了？那定金能退吗？10万低消，概不退还。那可是咱们大平层的定金啊！慌什么？等我当上主任，10万算什么？走，今天提前庆祝，进去吃。林先生，您的专属位置已经备好，里面请。这地方环境确实好，就是10万一顿，太贵了。一盘鱼子酱前菜就要8000。行了，今天敞开吃。按你们主厨的秋季菜单上吧。好的，林先生，请稍等。妈的，10万，一顿饭就吃老子10万！几天前还在为顿饭钱卑微，不曾想几天后就对钱没了概念。再配2份 M9 和牛套餐。好的，高先生，这瓶酒需要醒半小时，请稍后。我要发个朋友圈，配文就写浪漫的10万米其林之夜，馋死那帮闺蜜。发，让林远那个穷种也看看，离了你，他算个什么东西？他早被我拉黑了，连看我朋友圈的资格都没有。品相一般，香气不够沉，下次换家供应商。
是，林先生，我立刻联系原产地更换。好香！高超，是不是咱们的太上了？居然还有主厨亲自推车。那当然，咱们今晚消费10万，李总不来，这顶级待遇正好咱们自己享受。隔壁桌的白松露，给我们也切一份。抱歉女士，那是那位先生的私人定制食材，不对外售卖。不就是钱的事儿吗？我们今晚可是消费了10万的贵宾。真的很抱歉，那位先生的级别，餐厅无法向您透露。您的和牛套餐马上就来。装什么大老板？估计也就个暴发户。哼，等我当上经理，这种地方我直接包场。他们怎么在旁边？我朋友圈点赞破100了，我妈评论说你比林远那个扫把星强10000倍。那是必须的，那垃圾这里讨饭都不配。服务员，结账。高先生，您共消费10万0 8千，请问刷卡还是扫码？10万8千，靠，怎么还多了8千？刷卡。怎么了？脸色这么难看？没事，酒喝急了，走，出去兜风。林先生，您的餐后甜点已经准备好，现在为您上吗？不用，撤了吧。下次咱们坐靠窗的位置，那边出片。刚才吃白松露那人也不知道长什么样。管他谁，下次我直接包下整个靠窗区。我真是太幸福了。他怎么在这儿？我朋友圈点赞破100了，我妈评论说你比林远那个扫把星强10000倍。那是必须的，那垃圾这里讨饭都不配。服务员，结账。高先生，您共消费10万0 8千，请问刷卡还是扫码？10万8千，靠，怎么还多了8千？刷卡。怎么了？脸色这么难看？没事，酒喝急了，走，出去兜风。林先生，您的餐后甜点已经准备好，现在为您上吗？不用，撤了吧。下次咱们坐靠窗的位置，那边出片。刚才吃白松露那人也不知道长什么样。管他谁，下次我直接包下整个靠窗区。我真是太幸福了。他怎么在这儿？高超，你看那是谁？谁呀？大惊小怪的，那混蛋怎么会在这儿？刚才那吃白松露的是他。白松露，就他那兜里掏不出2块钱的穷鬼，连这杯白水都买不起。你是说他不是客人？大门口正招洗碗工呢，这小子肯定是趁经理不注意，偷偷溜到前厅装大爷过干瘾。入赘3年没半点本事，虚荣心倒是一点不少，跑这儿来装酷，真恶心。老子花10万都坐不进 VIP， 一个洗碗工也敢在这儿装？算了，跟这种穷酸地屌掉价。掉价！我今天就让他知道什么是他这辈子都跨不过去的阶层。林远，这 VIP 的江景比你那破桥下好看多了吧？滚远点，挡光！你还要不要脸？跑这儿来应聘洗碗工，还敢往客人的沙发上坐？服务员，过来！先生，有什么可以帮您？你们怎么让后厨洗碗大摇大摆坐在客人的位置上？这位先生是……他浑身上下掏不出200，坐脏了沙发，你们赔得起吗？今晚消费了10万，你们就让这种垃圾坐我旁边？洗碗工怎么混进 VIP 去的？新收的安保真是越来越差。两位误会了，这是……开门做生意，我坐在这儿自然是来吃饭的。吃饭？就你这穷酸样，拿什么结账？拿你那破衣服抵债吗？林远，你能不能成熟点？兜里连200都掏不出，跑这儿来吃空气？我吃什么跟你有关系？跟我没关系。林远，别装了，不就是舍不得我跟来的吗？我劝你还是要认清现实，我们已经离婚了。原来是跟踪前妻来的，真丢人！年纪轻轻干什么不好，非要当天狗？跟个洗碗工吵什么？自降了身份。去，把你们经理叫过来，今天不把这穷酸轰出去，老子跟他姓！让你去你就去吧。装，接着装，死要面子活受罪，真以为自家坐这儿就能命令服务员了？建行
金卡50万起步。老子今晚消费了10万，是你们的贵宾，还不去叫？高先生，这位先生他……高桥马上就是主任，以后星宇的商宴全在这儿，得罪了我们，你们担得起吗？50万普通卡也值得拿出来炫耀。一个吃软饭的，见过50万吗？去把小王叫来吧。这服务员怎么会听他的？小王，你称呼他们经理小王，你莫不是把自己当老大了？怎么回事？吵成这样！王经理，你来的正好，我是你们的金卡贵宾。你们星宿怎么连要饭的洗碗工都放进贵宾区了？林少，王经理，他叫林远，就个被扫地出门的赘婿，跑这儿来当洗碗工，居然敢坐贵宾座上。高先生，这位是林……大家瞧瞧，这人在我家白吃白喝3年，刚离婚就跑来装大款，原来是个吃软饭的，真不要脸！经理，赶紧叫保安护人。林远听见没？上流圈子不是你这种垃圾能挤进来的。林远，你聋了？全场都在赶你，你还要死皮赖脸到什么时候？王经理，10秒，我给你10秒钟，要么让保安把这穷酸扔出去，要么我立刻打电话曝光你们星州。这俩人敢得罪王少，脑子有病吧？但看林少这样，我还要不要曝光他身份啊？小王，买单吧。买单？给你根绳子，你还爬上了是吧？这儿连一块残金都要200，把你这身破烂卖了，够买张纸吗？他在苏家3年，买把葱都得报账，兜里除了公交卡还能有什么？没钱还装，真是不知天高地厚。林远，别在这丢人现眼了，赶紧跟着保安滚，还能留点体面。王经理，没听见吗？结账。装！我倒要看看你能掏出什么。这卡，这是至尊黑卡！什么？这就传说中的至尊金卡？这什么玩意儿？连个银行标志都没有！你拿理发店会员卡来这儿结账？差点还被他给唬住了。他哪有钱办理复发卡？估计是2元元店的玩具。结账。你们懂什么？这就是环球银行的至尊黑卡，全球不超过10张。怎么可能？那卡只有100亿身家的人才有，整个大厦都没2张。100亿？就凭他个净身出户的赘婿，这绝对是假道具！王经理，你这是干什么？王经理，你这是干什么？脚麻了？叫你妈！你知不知道你今天惹的是谁？惹的谁？不就个扫出门的垃圾吗？靠！老子实在看不下去了，2个睁眼瞎！这他妈的林少！你刚叫他什么？林少！王经理。你们店什么时候还拍上短剧了？再说，拍短剧演员也请好一点的吧。这他妈就个被扫出门的垃圾！怎么，这部短剧名叫《离婚后我100亿资产曝光了》？闭嘴！拍你妈的短剧！这是环球银行限量金卡，自带100亿验资，你敢说是假的？林先生，是我有眼无珠怠慢了您，请您恕罪。你他妈脑子短路了！好了，王经理，结账吧，我不想在这儿浪费时间。林先生，您能光临是我们的荣幸，今晚所有消费全额免单。免单？他离婚那天连打车钱都没有。苏小姐，这张卡的年费够买你10辆车，你跟我谈打车钱？后厨所有人听着，行政主厨带队，立刻到前厅给至尊贵宾致敬。哈哈哈哈！假的，都是假的！姓王的，你收了他多少钱配合他演戏？他个孤儿，凭什么有100亿黑卡？高超说的对，你们肯定是在拍短剧。他在我家当了3年保姆，买菜剩下2块钱都要上交。他要是有100亿，能跪着给我洗3年马桶。林远，你从哪儿偷来的卡？敢在这儿诈奸，就不怕下一辈子坐牢吗？王经理，星宿的规矩就是让闲杂人等在贵宾桌前大呼小叫。敢对至尊贵宾造谣，你们算什么东西？你算什么东西？安保部集合，有人冲撞黑金贵宾，立刻清场！好多人啊！扔出去！
以后星霄不接待这2个人。你敢动我？我下个月就升主任了，一句话让你们关门！别碰我！我这裙子2万块，林远，快让他们放开我！我的脚！再敢靠近，直接报警！高超，快扶我起来！怎么会这样？假的，肯定是假的，怎么可能就有白衣？你知道你自己是 AI 吗？醒醒，快扶我起来！我刚刚在说什么呢？呸！什么米其林？林远绝对是雇人设局。等我升了经理，第一件事就是砸了这家店。林先生，您慢走，星宙随时恭候您大驾。租这种车1天几万，这小子为了装阔高利贷，真是活腻了。租的，那车牌是5个8，你告诉我怎么租？那他怎么可能？他在我家3年，1分收入没有，现在离婚，晚上就能拿出100亿。唯一的解释就是，他离婚前就藏了这笔巨款，他骗了我们苏家。3年，他这么能藏？不行，我要去要回来。法律规定，离婚得给我1半财产。晴雪，在这蹲3天了，林远那废物怎么可能住这儿？肯定是租车摆拍的。闭嘴！私家侦探查到那辆车天天进出这儿，没钱他进得了大门？林远，你快点出来！林远，你个王八蛋，给我出来！那不是1.2亿的楼王吗？他怎么会有钥匙？我什么时候才能住上这样的房子啊？要婚内转移财产，这栋楼王本来是我的！发什么疯？高超不是陪你去临江1号了吗？阿姨，别提了，林远那废物住进了临江1号，就是那栋1.2亿的楼王。什么？那个卖葱都要报销的窝囊废住进了楼王？妈，你看，专属司机劳斯莱斯幻影，他拿着金钥匙开的门，还有那房子，1.2亿！1.2亿，这窝囊废哪来这么多钱？肯定是婚内背着你，把钱偷偷藏起来。这个挨葱刀的，敢在苏家眼皮底下藏私房钱，婚内赚的每1分钱都是夫妻共同财产。可离婚协议都签了，我们怎么跟他斗？你傻了！只要证明他婚内隐匿财产，那协议就是废纸。那1.2亿必须分你1半。我认识海州最好的财产律师，直接起诉他婚内隐瞒财产，让他吐出来。对，联系律师，苏家的钱他1分也别想带走。出门了，林远出门了，我现在就去找他。林远，你真以为能瞒天过海？苏小姐，婚都离了，你这是什么意思？你拿苏家的钱买楼王，现在跟我谈体面？林先生，我是苏小姐的代理律师。您在婚内转移的巨额财产，苏小姐有权重新分割。证据呢？1.2亿的别墅和劳斯莱斯不是你婚内偷藏的，你哪来的钱？赶紧把这协议签了，把我的那1半吐出来！你想要多少？这么多年你吃我的用我的，你那黑卡先不说，1.2亿的别墅必须给我1亿！苏小姐的胃口比以前买2万块包的时候大多了。1.2亿的楼王要你1亿，已经是看在夫妻情分了。林先生，不进行和解，我们只能申请财产保全，冻结你所有资产。立刻签字转账，否则不仅起诉，我还要在网上曝光你，让你在海州混不下去。1.2亿，给你1亿，亏你也说得出口。
你别敬酒不吃吃罚酒。在民政局时候，是谁口口声声说看不上我的3瓜2枣？当时谁知道你藏了这么多钱？那离婚前你们逼我签的那些协议呢？那些协议，大家各自安好，以后还是不要见了。以后还是不要见了。林远，都是你骗我，都是因为你！要不是因为你，我怎么会跟你签那些协议？找我律师吧，实在不行就法院见。真闹到法院，你可别后悔。苏小姐，那接下来起诉他，他不想闹吗？那我们就跟他闹。可是两位这种情况，如果到时候林先生那边扯皮，法院这边会耗很久，长的3、5年都可能。3、5年，那就把这事儿闹大，先让他身败名裂。开庭前，你确定要这样？内容够不够狠？一定要让他身败名裂。只要钱到位了，海州营销号马上联动。我去，都什么人呀？就是，男人有钱就变坏，这么好的姑娘，那男人怎么忍心的？苏女神，看我！林远，我就不信扳不倒你。快看，那不是热搜上那渣男吗？呸，人模狗样的，真恶心！就这点伎俩，看清楚了，这就是那个卷走老婆财产的软饭男！滚出海州！出去！没有证据就当街围堵，这是违法！再不让开，我报警了！哟，还有帮手？你别是被他骗了，还帮他数钱？就是，美女，你可别同情心泛滥，帮了坏人啊！林远，我相信你，你绝不是他们说的那种人。你怎么会认识我的名字？我有你这句话就够了，谢谢你。通知律师团全面起诉，把开庭时间定死。既然他想闹，我就陪他闹。这3年我对他掏心掏肺，可他婚内转移1.2亿买豪宅，还逼我净身出户，我只求法律给个公道。苏女神，起诉他，把他连本带利还回来！这种败类真是恶心！加油，别哭了，看得我心都要化了。热度爆了，林远现在是过街老鼠。开庭那天，法官迫于舆论也得判他吐钱。我女儿就是聪明，还能想出这法子。戏演的不错，法庭那边有动静了。对方下午提交了起诉书，申请冻结您的资产，但扑了个空。您的资金在海外信托，国内查不到流水，他们只提交了几张别墅偷片照。到账时间呢？盖章时间和到账秒数已做司法公证，证据完全封锁，对方毫不知情。不用回应，让他们闹，自己要爬的，那就自己摔跤。我查过了，林远没提交律师名单，打算自己出庭。自己出庭？看来他买了别墅，是真没钱请律师了。账户都被冻结了，他拿什么请？活该等死！只要他拿不出资金来源证明，那1个亿我们拿定了。晴雪，下月我要竞选主任，上面还要打点，到时你拿到钱可要帮我。放心，等钱到账，阿姨直接给你拨300万，咱们是一家人，你的前途最重要。只要能拿到他那笔钱，给你1000万都行。先吃饭，网上的事再急也得填饱肚子。孤儿院的翻新图纸我看了，施工队下周进场，这几天外面乱，你少出门。我不怕，只是你连个声明都不发，就任由他们泼脏水。让他们闹吧，爬得更高，摔下来才会更疼。预祝明天旗开得胜。林远连律师都没请，只要法官一敲锤，1个亿就是我们的。到时候先把这破房子卖了，去临江1号买套别墅。买什么买？林远婚内转移财产，那栋1.2亿的楼王直接判给我。对，强制执行申请都写好了，明天开完庭就让他重回大街要饭。明早10点就开庭了，那些水军还在带节奏。没事的，涂清瑶，明天就结束了。林先生，证据已送达法庭保密柜，明早10点解封。这些天你也辛苦了，早点睡吧。林远，你就没有怀疑过我吗？怀疑什么？你刚盾这么有钱，我就出现在了你的身边。有些东西
是装不出来的。不爱你的人，你说万句情话，写万封情书，他依然不爱你；但爱你的人，无论你身边怎般的流言，遭受着怎样的危险，他都会义无反顾站你面前，并且对你说：“我相信你。”一个男人在外无论多么有钱，多么风光，终归是要回家去的。心中有灯，才不会在万千人海之中被风沙迷了眼睛。苏小姐，网传林远婚内转移过亿资产，今天有把握让他把钱吐出来吗？我陪他吃了3年苦，他却背着我买楼王。我相信法律会给公道。正义不会缺席，我们今天就让渣男付出代价。林先生，您名下1.2亿的别墅是婚内财产吗？您比前妻净身出户，不愧疚吗？哟，林远，这才离婚多久就谈上了？比起还没离婚就往家带的女人，林远简直不要比你好的太多。你算什么东西也敢跟我嚷嚷？看来林远说的没错，你确实没受过什么教育。你的律师呢？连律师费都付不起，打算自己上。林远，现在签了协议，给我1个亿，我还能帮你求情。隐匿财产是要坐牢的。穿这么喜庆，准备庆祝自己破产？流着眼泪去庭上流吧，毕竟法官可不看演技。好个嘴硬的狐狸，等会儿看你们怎么哭！刚在系统查过，林远没提交代理律师名单和答辩书，他名下没有大额流水，根本请不起律师。那套1.2亿的楼王呢？全款买下，只要法庭认定属于婚内财产，立刻执行过户。藏了3年私房钱，这次必须让他吐出来。等楼王到手，先划300万给高超。阿姨放心，张律师做了万全准备。林远今天连开口的机会都没有。他们连怎么分你的别墅都商量好了，真不需要我帮你找律师。不用，普通的网兜不住他们。原被告双方入场调解。林远，现在主动把别墅过户，我还能放你一马。真要进去了，你可就得坐牢。你的1个亿在里面，自己去拿。开始庭前调解，原告陈述诉求：被告林远在婚内隐秘巨额资产，我方要求依法分割其名下价值1.2亿的临江1号房产，并索赔1亿元。这3年苏家供他吃住，他刚离婚就全款买下1.2亿的楼王。法官，他这是把我们的钱都卷走了。这丫头演得真像。今天那1个亿我们拿定了。被告是否同意调解？苏家3年连200块零花钱没给过我，哪来的过亿资产？我拒绝调解。法庭只看证据，你连律师都请不起，拿什么证明资金来源？不签协议，等强制执行，你连桥洞都住不起。林远，别硬撑了，现在签字还能给你留点体面。被告林远，你未提交代理律师名单，确定自行答辩。法官大人，环球信托亚太区首席法务代表沈百年受林远先生全权委托，担任本案代理律师。什么？亚太区首席法务？沈百年，你这种身份怎么会接这种纠纷啊？林先生是环球信托的最高权限客户，他的事就是我们的唯一业务。原告出示证据。这是林远全款买楼王的记录，他入赘3年毫无收入，这钱只可能是婚内转移的共同财产。法官，我方申请连接法庭大屏幕。离婚证盖章生效时间是周四上午10点59分59秒。说这么详细有什么意义？这能证明他没藏钱？这是信托基金遗产到账单，资金汇入时间是周四上午11点整，到账时间比离婚证生效晚了整整1分钟。这笔100亿遗产属于林先生的婚后个人财产。什么？1分钟？这怎么可能会这么巧？就是，这怎么可能？1分钟错失1个亿？这不可能，怎么会刚好卡在这1分钟？这是瑞士银行出具的流水，外加国内公证处双重认证，还要验吗？1分钟，你故意拖延时间算计我！是你让我那天早上去离婚，也是你急着逼我签字，1分钟都不肯等。林远，你就是故意的，都是你算计好的。肃静，本院认为被告财产到账在离婚登记之后，属于个人财产。原告主张隐匿婚内财产证据不足，判决如下：
驳回原告苏晴雪的全部诉讼请求，本案诉讼费全部由原告承担。没关系，就算没有1个亿，那套别墅……苏小姐，全部驳回的意思是别墅也跟你没关系。法警，快救护车！这老太婆跟我没关系。高超，我妈住院要交押金，我卡里没钱，你先帮我垫1万。垫钱？你没听见法官判你承担诉讼费？我那300万打点费也泡汤了，拿什么垫？董事长，您听我解释，买水军网暴林远是苏晴雪逼我的，跟我没关系。喂！高超，我们马上就要结婚了，你不能不管我。结婚？我以为你买水晶刚被开除，你个扫把星，1分钱捞不到还想拉我下水，咱们完了。高超，你怎么能这样？林远，我错了，这回的眼泪倒像是真的。林远，我错了，都是高超那个畜生骗我，我爱的只有你，我们复婚好不好？好啊，真的。但你是不是忘了，我们离婚证已经被你撕了呀？松手！你妈还在医院等医药费，你在这演给谁看？大家评评理，我伺候他3年，他一有钱就跟狐狸精跑了，逼我净身出户啊！这就之前被网暴那渣男吧？那这事儿后面不是反转了吗？伺候我3年，连200块零花钱都防着我。你今天跪着，只是因为分不到我的钱。如果今天法庭判你赢了1个亿，你只会踩在我的头上走过去，然后笑着让我有多远滚远。不是的，不是这样的。等久了吧？没事，我们走吧。这里是私人住宅区，请立刻离开。你们干什么？我女婿住里面，我女婿是这里面的楼王，我是他丈母娘，你们凭什么拦我？好女婿，以前是妈糊涂，信了高超的鬼话，妈现在连医药费都交不起，你让妈搬进别墅享福吧。享福？当初逼我签协议时，你不是说我连苏家1根毛都不配拿？那是气话，咱们是一家人，打断骨头连着筋呐。我不认识他，清场。林远，你个白眼狼，我是你丈母娘啊！大家都在看看呢，女婿欺负丈母娘了，丧良心啊！林远，你开门，你再听我说最后一句。跑这么快啊？跟你当初要离婚时候一样。林远，我真的后悔了，我不要别墅了，也不要那1个亿了，我们复婚好不好？吃路边摊我也愿意，我们重新开始。3年前领证，你嫌我买不起钻戒丢人，连打车费都不肯出，让我一个人走回苏家。那时候是我妈逼我。别演了，你现在拦我的车，不是因为念旧情，你爱的只是那1分钟之后的钱。林远，苏晴雪，我再说一遍，已经结束了，而我也已经有了新的家庭。你要再缠着我，可别怪我不客气。结束，我们结束了，我做的都是我自作自受。彻底清静了。旧号码注销了。以前的事都翻篇了。谢谢你那时候还愿意信我。小傻瓜，谁让我们正好遇见，又更好爱上？正好遇上，正好相爱。是这个意思，正好，样样好。明天就周6了。什么意思啊？星期6，更多爱人会楼下一起散步。还有这说法？为什么？因为大部分的爱人都是这样的呀，就算在一起了，周一、周五大多时间都在为了工作而忙碌，而周6，两地的爱人可以重逢，一起走在夕阳下，步入晚风里。星期6可真是个幸福的节日啊。那星期6我们一起去散步吧。去哪儿？回家。这地方有些年头了，条件不太好。不破，这是我长大的地方。20年了，连这上面的补丁都没换过。林远小子又带朋友过来了。院长，这是清理，我带他过来看看。林远有眼光啊，这媳妇儿真漂亮。
走吧，干活。你还会干木工活？在苏家当了3年保姆，练出来了。以后不用再讨好任何人了。哎，社会捐款越来越少，屋顶漏雨都没钱修，下个月的伙食费还没着落。那笔钱，我知道该怎么用了。你想捐给孤儿院？留着也是死数字，不如留给这个满是希望的地方。沈律师，起草一份5000万的捐赠协议，受赠方是禅心儿童之家，下午送过来。5000万，小月你哪来这么多钱？您老放心，这钱来得干净，就当是给孩子们盖新校舍了。院长，您就收下吧，这是他的一份心意。林远哥哥，我们以后上课不漏雨了吗？不漏了，以后有新教室，冬天有暖气，夏天有空调。哥哥，那你们以前读书时候也有暖气吗？我们那时候啊……你怎么哭了？我突然想到句话。什么话呀？每一代人的今天都是上一代人的全力托举，有的用命让下一辈和平，有的用汗让下一辈吃饱了饭，有的用麦子让下一辈念上了书。所有的大人都想将自己所觉得最好的给到小一辈，和爱一样的，当我们拥有时候，不会觉得那东西多么珍贵，但这已经是长辈的全部。我知道青雅想说的是什么，永远不要质疑老一辈的付出，因为他们能给到你的，已经是他们那辈人付出一切现所能及的。现在很多留言总是带着所谓清醒的标签，让我们去质疑长辈。如果你看到这儿，请你千万别被带偏。20年前，我就是从这个秋千上摔下来，院长用红月水把我涂成了个大花脸。那等孩子们下课了，你得第一个带他们烫上去，让他们看看长大的林远哥哥已经可以把秋千修这么稳了。林远，我妈出院了，她说想回乡下种地。我也在镇上的超市找了份理货的工作。我今天来不是来要钱的，我只是突然想起3年前你刚入赘苏家的时候，那天下大雨，你全身淋透了，怀里却死死护着和我最爱吃的栗子酥。那时候你也是用这种眼神看着我，是我把那个真正爱我的人弄丢了。那笔钱真好，好到他没有被用来填补苏家的无底洞，而是让他留在了能长出花来的地方。林远，对不起，祝你幸福。林远哥，今天风好大，我们可以放纸飞机了吗？放。今天我们的飞机能飞得很高很远。我曾以为那笔从天而降的100亿遗产是我对抗这个世界冷漠的唯一筹码。我用它筑起高墙，用它冷眼旁观那些伤害过我的人，坠入深渊。直到我遇见了清溪，回到了这里，我才明白，金钱可以买来最顶级的豪宅，却买不来黄昏时为你留着的一只盏暖灯。它可以让人低头跪拜，却换不到一颗愿意陪你淋雨、心你如初的心。预备，碰！在这个世界上，最上流的圈层从来不是财富的堆砌，最强大的降维打击也从来不是报复与毁灭。爱是废墟里的重建，是当你见识过人性最丑陋的贪婪后，依然愿意选择善良，是跨越万千泥泞，我依然坚信你值得被爱，我们也终将互相救赎。谢谢，让我重新爱上这个世界。傻瓜，回家的路这么长，我们慢慢走。